汉山河音乐剧故事写着海上的三国，有镇守阳江的东海龙王，无恶不作的鲨鱼帮，爱好和平的海洋帮，海上的龙子黑暗子，甲真济鱼啊，拢写入故事内底。欢迎大家来听我讲故唱歌，听这出气拔山河的海上三国志《汉山河》。拼命啦！